停，话不多说，自助，走。他们家我已经来了第3次了，不要跟老板说，我们直接去直入主题拿肉。哇，大猪蹄，这就是我的主场。这个肉巨肥哇！啊，他家这个捞汁全是肉，都没壳。他这个凉菜区看着都蛮有食欲的，哦，都很开胃哈。看这水果，老新鲜了。哇，看它这个甜品区，种类还蛮多的。把你的芝士全部拿走。第一轮拿完了，先开吃。哇！学长，你今天可是有任务的。咋了？树大招风听过吗？你要当那棵大树，然后掩护我吃饱，让老板拉黑你。别人看以为你是你在吃，然后结果就说是我吃的。对，就是这个目的。加油！你又要肥肉开局了吗？对，开局先吃这个肉，最喜欢他们家这个肉了，我的天我。要不要来一块儿？继续啊！我吃不下，太肥了。哇！它几个滋滋冒油，这是那个猪头肉。他们家我已经来第3次了，是因为他们家这个性价比真的很高，然后所有的食物味道都还蛮不错的。就我们今天来的是中午的，中午才65是吧？65一个人，看看他的那些菜品。周围的兄弟们已经开始投来了怪异的眼光。今天主要还是看秋婷表演的，我的话随便吃一点就好了。我直接给他那边清空了。这么喜欢吃芝士啊？对，我超级喜欢所有带这种芝士的小玩意儿。奶香的。满口奶香味儿。要不要来一个最后一个了？谢谢。完盘了。哦，这个是鱼肉。蚬子肉。好大的螺呀！这就是你见过最大的田螺了。对，这就是我见过最大的田螺了。不然刷记录了。哦，它的肉比那种小田螺的个都还大。还有嚼劲。主食咱们可少不了。炒乌冬面。火锅煮好了，这一盘是我的。我不要面子的呀。那一盘是他的。加油！就来开吃吧，我要把那个调料撒上去了。大猪肉。
乳锅。哦，第一轮吃得一干二净，走，第二轮。大家还记得它原本的样子吗？这一轮进攻这个章鱼脚，哇，好大一只，给我多来几个。工具人，它现在起到了树大招风树的作用。他家甜品太多了，一盘根本摆不下几个，得拿好几盘。哇，每一个都好好吃，看着。再来一盘，第二轮开吃吧，嘿嘿。哇，哦，哇，这个竟然是个芝士香蕉。看着这个香蕉陷入了沉思。爱吃香蕉跟不爱吃香蕉的都沉默了。还能这么烤？我们吃过吗？那种烤芝士香蕉？有点怪，不过还蛮好吃的，跟我的口味一样怪。我们来吃甜点啦！热出奶油的，人家那个小甜点都长得可好看了。这也是奶油的，热了。这好软，那来一个，看没了。这是蛮好味的，刚刚那个是原味的，甜食能让人有幸福感。最后一个小家伙了，高糖了，开始下我的章鱼脚。锅还没开呢。我就拿了点主食，寿司、炒乌冬面，还有水果。我们的章鱼脚大拼盘，哇！Q 弹弹。一波也是吃的干干净净，然后剩下这个喝的跟这些肉，又来到最后的猎杀时刻。我绝对不要小看那些撸起袖子吃饭的人，他们都不简单。最后一碗。洗了手的肉都吃完了，最后一口了，最后2杯，干！
就是个妖怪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希望你们不要模仿。希望你们不要模仿。我不知道我下次还有没有机会再进来，但他们家真的味道很不错，希望还能来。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彩蛋时间。你以为他真的吃完了吗？其实他还能吃2口，你的勺。你错过了好多彩蛋，我觉得。这回是真的再见了，拜拜。No， 单中单 ，No， 有点可能啊。我还想再去喝一杯，再加个彩蛋吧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，算得真他妈准。真的最后了，我们再来2杯吧。你一直说自己吃完了，然后一直加是什么意思？最后2杯了，真的最后2杯了，干杯。